他已经结婚了。希望你跟布莱德比特可以互比帅一下。哦，对，蛮欣赏布莱德比特。没有，因为我觉得她是一个很有想法的女生，而且她又很有爱心。大家都知道，其实她领养了很多小孩，其实就喜欢那种有爱心然后孝顺的女孩子。而演唱会上，大东和主唱同台飙歌，以一首《再出发》迷倒台下粉丝。汪东城即使拍片行程忙碌，依旧不忘支持高中学弟的演唱会，让东城衛都感动不已。爱奇艺台北报道。